so blow 100 miles。下午好，兄弟们，绕岛一圈，我们终于找到一个最深的位置，有3米深，所以我感觉鱼都是汇聚在这一块的深凹处。钓这种冷水的溪流鱼，我们最好就是用很新的饵去刺激它们。先给它醒一会儿，我先补个窝。今天租船找位置弄到都快天黑了，我们就先吃点饭垫垫肚子，给降温天的夜钓补补能量。有人知道这是什么鱼吗？农家烧酸菜，超好吃，吃太饱了。我们开工喽！因为前天钓过那边大水面，所以我知道上游水库会放水。我们今天就用个稍微大一点的夜光漂，尽量钓深一点，我们就用6.3米的黑拉比。来了，这么快开竿鱼，还不小哎！今天位置做对喽。雷猴啊雷猴，兄弟们快看，大石斑，拿给你们看一下。我感觉他有点像一位刚刚已故的故人。兄弟们，窝子抽到天黑了，一定有好东西在底下等着我们。来了，哇，这个玩意儿，兄弟们看，小西哥，好货入户，又来了，哇，还是西哥，我们得钓钝点看看。兄弟们，还是有点冷的，钓顿小鱼没口了，我们现在就等有力的动作。来了，一个顿口，大鱼哦，终于来了，好像是鲫鱼。哇，这么大的石斑，看是不是很大？给你们看一下，哦，雨鞋都进水，不管了。哎呀！看兄弟们，福建这里的石斑没有斑纹，又叫做溪鲤，可想而知它的劲就像鲤鱼一样大。来了，哇，这条开始冲劲大，鲤鱼哎！哎呀，不大，但是好兆头，看非常红艳的。大鱼跳起来了，哎呀，中了！一转头的功夫，什么鱼啊？直接就上来了，小石斑。兄弟们，我们打点玉米下去，明天降温稳定，应该有收获。来了，早上的口来的好快啊，好兆头！我看到了，你来了，老弟。看，又是一条大石斑。这个漂怎么下不去？我去，中鱼了！哇，这条不小。我的妈，大石斑这条更大！快看，钓发财了，这种都得70-80一斤了。完了，我勒个豆，我的船啊！天要留我今天在这里保护，是不是？来了，这条大，啥玩意儿？哎呀，又发财了！这些巴掌大都是非常珍贵的。兄弟们，虽然石斑钓的有点发财，但是我还是想钓一点不一样的鱼种，所以我们上一根7.2米的，看看深一点、远一点会不会更好。来了，
大货！哇塞，看着拉力直接给我7.2米，干打完工了！哇塞，这波手感赚了！看，不出意外的时候果然出意外了。钓石斑就像捡金子，越多越好。7.2米钓出去都有这么大的，肯定还有一些别的鱼种，我们再试试看。走你！我去，这条劲大！哇！这2天降温天气，很多人都没口，我这边能钓到这么多石斑已经很不错了。哇！又石斑！哎，我今天真的掉进金矿里了吧？今天没钓到大鱼一点都不遗憾，因为刚好是进入降温期。像石斑这样冷水的溪流原生鱼，反而在降温天还能正常开口。来喽！哇塞，小西哥，这次探钓也是竭尽所能，不留遗憾了。一起看一下鱼货吧，都是细石斑，看琳琅满目的石斑。这条鱼有点上火，长了个痘痘，给它放了。兄弟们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